雷夢娜，我求你醒来吧雷夢娜，雷夢娜，我求你醒来吧雷夢娜，听我再告诉你最后一句话，永远的永远的爱你，为什么为什么无意回答我，回答我也只要一句雷夢娜，我求你醒来吧雷夢娜，雷夢娜，我求你醒来吧雷夢娜，听我再告诉你，我爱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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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雷夢娜。我求你看我吧雷夢娜，雷夢娜，我求你看我吧雷夢娜，最后看我一眼，我心才情愿，睁开吧睁开吧一眼，为什么为什么不肯，难道你难道你真有别离，我求你醒来吧雷夢娜，雷夢娜，为什么那么傻雷夢娜，我骂你我骂你，你真傻你真傻你真傻，有别离雷夢娜。我绝不相信，梦娜，我骂你我骂你，你真傻你真傻你真傻，永别离雷梦开心，因为没有以前那么苗条的身材，能唱出这么洪亮的声音。谢谢，今天站在这里。我要非常感谢我的弟师妹妹，上个月初我要去冲澡，结果滑了一下跌倒了，结果本来是我一个人住的，但是所以说人啊，要死他不给你死。我四妹妹回来，她看到我倒在那里，我自己也不知道，她就赶快送医院，头脑开刀，开两个洞，所以没有毛。谢谢。我是很想哭的，但是我站在舞台，我生来就是要唱歌的，哭不出来。加油！
加油加油，谢谢。所以我很开心能在这里，也有我四妹妹，因为我家有五个女的，我下面有四个妹妹，所以我很开心能有她，我今天才能在这里跟大家见面，谢谢大家。你们都知道我唱的比说的好听，接着这个是主办单位特别指定的夺标，买位这样行，也有欢笑，也有悲哀，你我都感觉到。人生总有成功，总有失败，你也都看到。朋友请听我说，世界上有太多不同的道路，朋友如何选择，你要有主张。人生也有欢笑，也有悲哀，你我都感觉到。人生总有成功，总有失败，你也都看到。朋友我说，世界上有太多不同的道路，朋友如何选择，你要有主张。人人最怕缺少志向，当你身体一个目标，你就应该拿出主张，抛开孤寂，不必担忧自己的路，就该道路上，有一天发现了自己走错了方向，我们还可以回来重新再走一条我们自己认为应该走的路，有意义的路。所以朋友不要丧志，
不要失去自己，把自己喊一声加油。我们一定会走一条社会上有意义的路。风华一生命 What is God If not himself Then he has not To say the things He truly feels In other words Of one who knows The record show And did it my way. Uncle.
谢谢各位，非常感谢各位。我觉得我们这一场老歌演唱会比往年老歌星更多，可以说是很隆重，对不对？谢谢各位。现在接下来我来唱一首《绿岛小夜曲》，谢谢。最近我都在唱这首《绿岛小夜曲》，包括100年的唱片，还有10+10的，都是唱《绿岛小夜曲》。其实《绿岛小夜曲》这首歌有很多歌星唱，也有男歌星唱这首歌。刚刚开始唱这首歌是我纪露霞。那个时候刚好是周兰品先生，他为了要追求他的夫人，所以特别做这首《绿岛小夜曲》。其实《绿岛小夜曲》是表示诠释我们台湾的宝岛，我们的绿岛是这么优美，这么漂亮。那他呢，先做了这首歌，叫我录下来，放在电台播放。给所有的听众来听，让他们票选，结果得到第一名。接下来呢，是有一部电影叫《阿美娜》，这部电影呢是余光主演的，好像是王声男主角。然后我来唱这首《绿岛小夜曲》，那个姑娘改为情郎，就这样子。当时呢是电影放映，其实。这首《绿岛小夜曲》能够唱得这么红，可以说是东南亚各国都有这首歌，只是他们把这首歌换为他们的语言。比方说香港有香港的广东《绿岛小夜曲》，日本也有，还有大陆也有很多。那这首歌唱红呢，我曾经在国父纪念馆，也是在这个地方，我演唱会跟各位报告过了，是紫薇姐姐她唱红的，她是在四海唱片把这首歌唱得很红，是紫薇小姐，我们给她鼓掌好不好？在座的各位来听我们的老歌，我相信
有的年龄比较大一点，应该有听到我们紫薇姐姐的歌，有没有？好，我相信在座的各位也很怀念我们紫薇的那个歌声。我想今天我不会让各位观众失望，我找了一位她的衣钵，紫薇姐姐的女儿黄海霞，来给我们唱这首歌好不好？海霞，你们来看一下我们黄海霞，像不像紫薇？再听听她的声音。这里像一只船在月夜里摇呀摇，姑娘哟，你也在我的心海里飘呀飘，让我的歌声真的有情。